的设计啊，总是。 新的 ES68 铝坨坨贼沉啊！金属侧板多分件组合，利用镂空叠加出层次感。背板也是格栅式的分件，整体搭配出浓浓的机甲风外观。另外，前置一条 RGB 灯带，隐藏式的设计，键盘下沿抬起，可以投射出灯光氛围。键帽搭配是一套无头 PC 键帽，匹配下灯位布局，空格5灯，两个版本都是透明 PC 键帽，多灯空格肯定得有。ES68 还有宽额头、宽下巴，顶部是高光亮面的装饰条，常有指示灯，左边是配置模式，右边是大小写状态以及屏蔽 Win 键的指示灯，丝毫不漏光。关掉状态又完全隐藏，非常简洁，是高端旗舰该有的方案表现。此外，键盘下沿以及顶部侧板都加又有冰晶饰板，可以这么说，一把键盘的整帅，多分件多饰板，包的呀。还有一些其他细节 ，ES68 配备了左右双接口，还都是 USB 3.0，中间是一个切换开关，然后左右两边都各有一个按键，左边是切换配置模式，右边是静音快捷键。 长按可以打开网域驱动。结构上配备铝合金定位板，硬内胆传感结构方案，填充有6层，内胆4层，比一般方案多1层。在夹心上面还有1层。然后在性能上，搭载全新的星闪 32K 方案，当前主流码 8K、16K、8K 理论就是 0.125毫秒，32K 换算过来就是理论 0.031毫秒。RT 精度在开启狂暴模式之后可以达到 0.001，实际测下来设置 0.01，抬起 0.015， 按下 0.015。 设置 0.001， 这毕竟已经超出了设备测试精度。从结果来看，抬起 0.007、0.008， 把它当做小于 0.01 来看就好了。确实是更低、更极限的 RT 表现。而相比一般的驱动，它提供了特定游戏预设以及职业歌的预设，点选应用即可。可以看到，其实都并不是很极限的配置。适合大众，这套方案由1颗主控 MCU 加9颗独立 ADC 组成，同时具备4层构架的 PCB， 并且搭载第4代酷好传感器 ，Buff 叠满，也就是算力更强、更稳定可靠。与之匹配是跟佳德龙合作定制的驰域 Pro 超净版。 外壳颜色要浅一点，灯光要更透一些。手感声音也是驰域 Pro， 手感韧，声音好，触底相对柔软，在磁轴里面算得上是特点鲜明的了。作为前行者冲击高端的产品 ，ES68 给到的方案、轴体、硬件配置确实都很顶，而毕竟磁轴有线单模，不用考虑功耗，32K 直接给拉满，电竞键盘码毫秒必争，尤其是高端系列。